好，各位欢迎回来。接下来我们欢迎在台北直播间的吴建豪 Vanessa， 欢迎。Hello， 你好。好 ，Vanessa 给我们的观众打一个招呼喽。Hello， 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Vanessa 吴建豪。好，这一次吴建豪的新专辑《C'est la vie》，法语来的啊，我法语不好。C'est la vie。C'est la vie， 哎，这个音比较准。来，这个名字是什么意思？先告诉我们好不好？C'est la vie 的意思呢，这就是人生。可是我们把它改了，我们把那个 C'est la vie 把它弄单调，就纯粹是 V for Vanessa， 所以意思就是这就是吴建豪的人生。那你这次这张专辑想给你的乐迷们感受一种吴建豪什么样的生活状态？就是我们其实在我的人生里面有3个主题，就是 love 爱，还有信心，还有生活喜怒哀乐，所以每个都会参与在里面。就是比较完整的人的七情六欲都融合在其中，好吧？你说这张专辑，你看3年之后再推出，说是最能够代表你的专辑，就是因为你把自己的故事写到了这张专辑里吗？是因为我觉得，其实每个人都需要一些时间、一些过程去调整他们自己的心情，在于他们想要做最想要做的事情。那我的部分呢，就觉得说我这张专辑其实虽然是花了3年才发，可是我真的觉得真的花了10年，因为我自己的心情要调整，怎么样去调整配合市场，配合我自己想要做的事情跟唱片公司。那这次跟环球唱片公司一起合作呢，就非常的开心，因为终于找到一个唱片公司很信任我，然后就很支持我想要做的事。一说10年在准备这张专辑，虽然是暌违3年，但10年都在准备。我们可以理解，无论是心情还是自己的一份积累都在。但是有一首歌《Is This All》也是第一首的这个派台歌，就找来美国超大牌的这个One Republic 它的主音来合作，说这首歌总共花了8个月完成，8个月可以拍电影了吧？8个月可以拍2部3部电影了。那这8个月的时间都是在忙一些什么？跟他？可是因为这8个月呢，其实中间Ryan Tedder 他也在巡回演唱会。那唱片公司跟他邀歌的时候呢，其实是用 email， 所以等等的就先等他的回应就要等3个月。那后来收到他的email 说他很乐意帮我写这首歌的时候，又要进录音室，又要等他 demo， 然后又要等我唱完也要退给他，退回去给他，所以等等就花了8个月的时间。主要是在交通和传递方面花费时间比较多。那赶紧给我们介绍这首来之不易的歌吧。这首歌它主要在讲些什么？这首歌呢，其实就在讲说，Is This All 嘛，就是就这样吗？就每个人都在寻找一些东西，我觉得每个人都在寻找一种爱。那他们可能会不管是在于他们爱工作呢，或是爱喜欢做的事情，或是你知道都会用不同的方式去寻找这份爱，在于就像我所说的工作，或是赚钱，或是朋友更多之类的。可是其实到最后最主要的是你在寻找的，其实就在你身边，就在你心里面这份大爱。好，那说一下，还有一首歌也都是有好朋友在支持 Do It， 里边呢仔仔是这个不惜口齿不清、咬不清楚字的代价来帮你录了一段 rap， 太不容易了。怎么样？你觉得他的 rap 怎么样？仔仔我觉得仔仔念 rap 非常厉害因为其实我之前就跟他去唱 KTV 的时候，他常常会点比如说黄立行或是周杰伦，然后就一直念他们的 rap， 所以我很早以前就知道他会念 rap 了。那我一直以来都很想要他帮我念 rap， 在我的专辑里面，很早以前也是请他，然后他就很乐意的，所以这次可以请他来帮我念 rap， 非常非常开心。哇，上一次你们2个人
在一起唱一首新歌，应该是9年前了吧，差不多，有没有那么久？也没有啦，大概三年前吧。哦，3年前还有。那其实跟好朋友合作会不会之前在演唱会上会不会很纠结？因为大家的关系又这么好，如果说在音乐上面大家有不同的想法，怎么办？是摊开了就争执，还是怎么样？这还好，因为我听到仔仔之前在念的时候，我就很了解他的个性，然后他的态度，他能做到的。然后我们双方是他很尊重我们这边的想法，然后在这个部分，所以他就很放得开，对啊。那这段时间我觉得你应该很辛苦，爆发期来的嘛，不但新专辑，然后拜金女王，然后也正在热播，有没有觉得疲劳？有没有？多多少少会有一点疲劳，可是一看到歌迷的时候，一能表演这首歌的时候，疲劳就完全就不见了。那说起来，好像《拜金女王》这个戏拍的也是很长的一个过程，然后有很多风风雨雨。这个过程之中，你有什么体会啊等等的，可以跟你的歌迷分享一下。体会就是就真非常开心，跟陈慧琳导演还有所有的剧组朋友们一起合作在这部戏，因为就觉得我们6个月在打仗，你知道关于天气啊，关于整个拍摄的状况，然后赶时间，所以到最后拍完的时候就真的很乐意，然后就真的很有成就感，对啊，所以非常非常的兴奋。很兴奋，最兴奋的是所有支持你的 fans。今天我们这个很多娱乐大风暴的观众然后都是你的 fans 来的今天提了很多的问题，我们接下来的时间看一看他们有什么问题，你一定要有问必答，好不好？然后我们来看。好，这位朋友呢叫小宝物语他喜欢说 Vanessa， 你的这张专辑听了几首歌都非常喜欢，祝你专辑大卖。然后想问你，这次准备在内地开巡回演唱会吗？请你多去几个城市好像你很多次都是去上海、北京哦。内地的歌迷很想你，支持你，喜欢你，加油这次有没有巡回演唱会？然后要去哪里？不仅仅大城市，然后其他的2线城市有没有？我这次有跟唱片公司说，希望可以在内地宣传久一点，因为我很久没有在内地宣传尤其是在专辑上，所以不止在上海跟北京，我相信他们会帮我安排更多其他的城市去宣传，然后表演，跟所有歌迷朋友们碰面。太好了，最好是从今天开始一直到2012，然后都坚持在内地演唱就好了，大家都在等着你。好，我们再来看下一位朋友问 Vanessa。专辑忙完了，接下来是忙演唱会呢，还是拍电影和电视剧呢？然后他也在很期待你的演唱会，他叫做爱外貌现在拍完了电视剧，然后就几张人在宣传专辑，所以也在筹备演唱会的部分，所以我相信很快就可以到内地跟所有的朋友们碰面。好，也就是说可能接下来几个月的时间是没有准备再拍什么电视剧电影之类的，对不对？对，最近没有。好，我们还有观众要问。拍完6个月，你知道想要休息一下。对，一定要休息一下。这个叫Small Cloud。接下来你8月会来香港宣传吗？听说会有生日会，你想大家在生日会上为你做一些什么给你庆祝呢？我们都想好好的准备，让你有个难忘的生日，期待你的来临。这直接就让你点礼物了，快！现在有什么想要的在香港拿到的赶紧提大家都准备好了。其实现在是要准备在8月份会在香港宣传，然后如果据我所知的话是8月7号我的生日是在香港那我觉得只要所有的歌迷朋友们出来支持，然后跟我一起参加活动就够了，我觉得其实礼物这就够了。
啊，好，只要大家来啊，心里有 Vanessa 就够了啊。当然了，这是 Vanessa 自己说的，他太谦虚了，我这里不可以，大家必须要买专辑，买1张不够买2张啊，家里人手1张，这是最到位的，好不好？演唱会也全家一起来，其乐融融，对，好不好？好，那谢谢 Vanessa 来娱乐大风暴做客，然后祝你的专辑大卖，然后好好宣传专辑的同时，也可以好好的调整身体。谢谢 Vanessa， 谢谢。好，节目最后我们就送上 Vanessa 的这首主打歌《Is This All》，明天见。重复3年，奔跑着却没有终点，付出一切，走一遍。我期待生活有所改变，你笑着他们冷漠的脸，是不问题的语言。我拼了命，努力赚钱，把明天都实现。